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做香葱肉松火腿玉米包。这个面包在原味的基础上，我给它做了一些调整，在配方里加入了一些玉米粉和老面，这样让这个面包吃起来更营养。我们先来揉面，磕入一个鸡蛋在揉面缸里，然后再加入清水。因为我们买的鸡蛋大小都不同，这里大家磕入一个鸡蛋，然后再加清水，鸡蛋和水的总量在120克就可以了。再加入高筋面粉、细砂糖、玉米粉，建议大家加那种磨得很细的玉米粉，这样面包的口感吃着还是比较细腻的。先把这些材料粗略地揉成面团，然后盖上盖子放到冰箱里进行水和。水和法在我的微博和微信公众号里可以找到。等你决定要揉面了，就把面团从冰箱里取出来，再加入老面和干酵母，然后放到厨师机上去揉面。先开厨师机的3档揉。天气比较热，建议大家揉面的时候开空调，或者在揉面桶的外面包上冰袋。等酵母揉进去了，看不到有干酵母的颗粒了，然后再加入软化的黄油和盐继续揉。我之前发过一个详细的用厨师机揉面的方法，如何控制温度，大家可以到我的微博和微信公众号里查看这个视频。最后揉好的面是这种状态，面团可以拉出薄膜，这个破洞边缘光滑，没有锯齿，揉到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揉好的面我们最好测一下温度，面团的温度尽量不要超过26度，然后把面团稍微整理一下，整理成一个表面光滑的圆形。不需要反复的把面筋揉得太紧，松松的整理一下，把口都收到底部就可以了。如果太紧的话，发酵的时间就会延长。表面喷一点水，让它在不超过28度的室温下发酵。面团发酵至原来的2倍大就可以了。可以检验一下，手指蘸干面粉在面团里戳一个洞，可以看到这个洞口有轻微的回弹，面团整体也没有往下塌陷，这样子就说明已经发酵好了。大家有没有注意到我的面团表面结皮了？因为湿度不够，太干了，这样子最后会影响面包的成品，容易开裂。大家一定要注意，发酵的湿度尽量维持在75%左右。发好的面团我们把它倒出来，尽量保持形状不变，然后不用排气，直接给面团分割成6等份。再把切口都整理到下边去，让它变成表面光滑的圆形，然后盖上松弛20分钟。松弛好以后就可以整形了，把面团先排气，然后擀开，翻面，压薄底边，先挤一些沙拉酱在上边，再放上一些肉松，切碎的火腿粒，再放一些玉米粒，然后从上到下卷起来，把接口再捏一下，捏紧，把接口放在下面，再这样滚2圈，让接口衔接得更好。放在模具里，我是放在了这种热狗模子里，没有模具的话就直接放在烤盘上，然后盖上。发酵的温度不要超过35度，湿度80%左右，就在这样的环境里发酵。发酵到原来的1.5倍大差不多就可以了。手指蘸点干面粉，在面团上按一个小坑，可以看到这个小坑有轻微的回弹，这样子就说明已经发酵好了。这个时候就预热烤箱，烤箱要预热上下火180到190度，预热10到15分钟。预热的时候，我们在面团表面刷一层全蛋液，撒上一些火腿丁和玉米粒，再多多的撒一些香葱，然后挤上番茄酱和沙拉酱。预热完成就放到烤箱的中层，
上下火180或者190度烤10到15分钟。这个面包属于低糖的面包，不太容易上色。大家可以观察一下，中途应该不需要盖锡纸了，不过这个也要根据自己的烤箱温度来决定。烘烤结束就马上取出来，震2下模具，然后给面包脱模。面包放在烤架上晾凉就可以了。也可以烤之前不挤酱，等烤完以后再在表面挤上沙拉酱和番茄酱，这2种口感会稍微有些差别，大家可以都试一下，看看更喜欢哪个口感。今天就到这里啦，如果大家做了这个面包，欢迎到我的新浪微博我来交作业，我的面包教程每周5都会定时更新，欢迎大家来关注我，我们一起做面包。